看看新闻网。黄舒骏呢，你一定会立马想到他当评委的模样。那就今年以来呢，他就活跃在《妈妈咪呀》《达人秀》等各个节目的评委席上。不过从今天起呢，他的身份将不再仅仅只是评委了。这下全世界听到你唱歌，所有的男人，你叫他回来，他一定会回来。好。短短2012年，从《声东亚洲》到《妈妈咪呀》，再到上周日刚刚打响的第4季《中国达人秀》，黄舒骏始终是评委席上的一个亮点。不过11月19日 ，SMG 东方娱乐宣布，黄舒骏正式升级为东方娱乐音乐总监。最后决定把整个全面性的这个经济都交给 SMG， 就是因为在这里，我真的感觉像来到家里。此后，黄舒骏不仅将督战 SMG 整个音乐版图的发展，还将在2013年将发行自己魁违12年之久的新专辑，更将尝试参演影视剧。而随着新官上任，黄舒骏的家人也将迁居上海。发布会现场，记者就发现了黄舒骏的妻子、儿子的身影。爸爸登台献唱，小家伙还时而鼓掌，时而发出可爱的叫声。希望那位小朋友好好的认真听啊，以后你长大。也要像舞台上的这个人一样。新闻在线，上海采访报道。